好，持續來關心中東局勢啊，美以伊戰爭是不是也間接的影響到了美國跟他的盟友之間的關係呢？根據路透最新的報道說，五角大廈內部流出的一份郵件表示呢，美國政府正在考慮對那些在美伊戰爭中表現不利的北約盟友要來進行嚴厲懲罰。哈，最近已經傳出有2個國家，今天也看到有報道出現，包括呢說要考慮暫停西班牙的北約成員國資格，以及呢要重新審視美國對英國擁有福克蘭群島主權聲索的立場。所以現在先鎖定的是西班牙跟英國這2個國家。但美國到底不滿什麼呢？文件當中指出啊，美國對部分盟友不願意或者是拒絕提供所謂的 ABO 啊，這個 ABO 呢就是 Access Basing Overflight， 也就是呢開放進入駐軍和開放飛越權的這個態度呢表達不滿，也直言啊 ABO 只是北約最基本的要求而已，結果你連這個最基本的要求都不願意答應。好，那麼 Political 政治新聞網就披露說呢，白宮甚至擬定了一份類似要區分什麼乖孩子、壞孩子的這個北約國家名單啊，看看哪些國家是屬於乖孩子，哪些是屬於壞孩子啊。那所以呢，美國就可能從被認定是壞孩子的國家當中來撤回美軍，聯合演習被取消，或者是呢把軍售轉而提供給這些他們認定是好孩子的北約國家。所以我們特別對照了2家媒體啊，看得出來这個消息可信度並不低。請問黃老師，就是北約不滿川普這個沒有告知盟友，因為當初也特別不滿，表達他們的不滿是說你沒有告訴我，你就對伊朗徑自跟以色列就對他們採取軍事行動。那現在呢就選擇按兵不動哈，感覺上就是一副不挺的樣子，但川普老大不爽啊。那可是這真的是北約盟友現在不斷在強調說，就是因為你當初開戰的時候你沒有告知我們，有這麼單純嗎？還是背後還有其他的原因？哦，這是一個蠻關鍵的，因為日本首相高市早苗到白宮也當面跟川普講說，你事前沒跟我說一聲，就動手，就反所以揶揄嘛。所以不只是歐洲的盟國，那個所有的盟國都會，連東亞也是，都因為是盟國，但是又感覺到非常意外。對哦，外交上面我們很重視，就是 no surprises， 應該要知會，你要先打招呼這一點。那另外一個這個。Ross， 不好意思啊，那個其實還沒有打伊朗以前，很久很久了，就有很多人說做美國的朋友比較辛苦，做美國的敵人比較過癮。那川普又有這種人格特質，這是第2點。第3個最重要的原因啊，就是除了你事前沒講，問題這種對中東的用兵，其實歐洲很多國家有一個很害怕的，就是中東的難民。就是說，你打仗弄人家活不下去，大家外溢啊！你不管俄羅斯也是，或者是中東地區周邊的這些國家，周邊國家只要有動亂，大家就往你國家跑。那歐洲又是很講這種所謂的這種人權價值，然後他就收了難民以後，變成國內政治一大堆的問題，也有經濟負擔。所以不管在軍事戰略上面，或者是實際社會上面問題。現在歐洲蠻弱的啊，那他們被這個副總統 Vance 或者是總統川普瞧不起啊，也是有一定的原因。歐洲啊，其實在冷戰結束以後懶散慣了啊，他們休假的時間比美國人長，對，社會福利比美國人好，那慵懶，比美國人工作的勤奮度也稍微低，那在這種情況之下，所有事情都依賴美國，然後講得很漂亮，跑到台灣跟我講一樣的事情，說我們北約不能沒有美國，沒有美國的話，我們北約撐不下去。這個讓我們台灣聽起來覺得也有一點刺耳。所以老師，您覺得哈有一個根本性的問題，共同防禦條約就是尤其北約之間成員國彼此之間的默契啊，可以適用在這一次的美伊衝突嗎？說得通嗎？那要看怎麼解釋這個條約。如果說是共同防禦，那很多北約國家會說，當你任何一個國家被攻擊的時候，視為對集體的攻擊，所以北約基本上叫集體防衛嘛 ，collective defense。那問題是你是打別人啊。集體防禦跟集體幹人不一樣啊，而且又沒有知會啊。對，而且事前沒講，然後等到弄了以後，你告訴我說我要用這個基地，或我要借道而過，那個其實古今中外有很多借別國
去打另外一國的借道而行的，那人家借不借就變成很不容易處理的外交。了解 ，Ross 怎麼看？我剛看一直在咬。這個根本不是北約第5條的問題，因為美國沒有向他們有這個請求。那美國是因為我們長期來是好朋友，不管是德國、法國、意大利或其他的北約盟國，美國認為我們一直以來就是2戰之後，我們美國是你好朋友，或工廠國家90年代加入北約之後，美國也是他們的支持者，不管是什麼 Poland 或其他的東歐國家。那美國認為因為我們是你最好的朋友，那我們需要你幫忙的時候，你們應該是幫忙。但是美國沒有，因為美国身為北約的一份子，卻沒有先知會北約，他要對伊朗。這個川普的邏輯是跟他跟搞事張淼講的，在白宮講的是一樣。我哪有可能先告訴30幾個國家？就這個秘密就很快會出來，對不對？對，所以事先告訴他們是不可能，真的不可能。我了解你講的，但是沒打招呼這件事情啊，那個對於很多國家來講，因為我們有一個名詞常用嘛，叫 coalition of the willing， 對不對？沒錯。那你因為其實從 Persian Gulf War 就是沙漠風暴以來。那個美國大部分海外用兵都希望不是美國一國去採取軍事行動，是大家一起，主要是這個啦，並不是我知道軍事本來就有機密啊，我通通都跟你講了，我怎麼對？但是其實都不管是川普、Hegseth、Rubio， 就是整個團隊，他們的想法是，其實我不需要你 Bulgaria 或其他的小北約國家。排兵，好，你講這邊戰機，但是美國的想法是，對，我需要像你剛剛有提到，就是使用你的基地等等。對美國來說，對川普團隊來說，其實我對你有這個要求，不是那麼過分，好不好？我的戰機要天威哦，加油，有什麼問題？現在就是說。美國的盟友現在出現一個問題啊，信任的問題哈，因為呢，到底盟友怎麼想？我們來看中間這邊啊，屏幕中間這邊有想說，法國總統呢，馬克宏他曾經勸川普，他說他最近他勸川普說，想認真做事的時候，不會天天改口或是過度發言哈，應該保持冷靜。你冷靜一點啊！那北約價值呢，在於成員之間背後的信任，他點出了 trust。OK， 然後另外他說，不想依賴於其他國家的主導地位，比如說中國大陸，當然也不想過多的暴露在美國的不可預測性之下。這是呢，他到韓國進行國事訪問的時候在介紹跟這個台下的學生分享了這一段。所以我要問的是信任問題，美國的盟友信任問題出了問題啊！你怎麼會把 Macron 跟信任連在一起？這個跛腳總統，他剩下的時間一年左右。美國，我告訴你，將來1年，不管你在節目多少次提 Macron 的話，我會依然回答說 Nobody cares anymore， 因為他快要下台。你的說法其實跟川普，所以川普真的是，川普已經根本不在乎 Macron 說什麼，而且 Macron 他快做10年，對不對？他一直提我們歐洲國家對國防我們要怎麼樣？我們要有北約以外的共同組織、共同團隊等等。都沒有做到，而且他國會也沒有什麼自己的國會也沒有什麼支持，對不對？所以他對這些國際議題講什麼，其實川普還有川普的團隊已經完全不在乎，已經是看破手腳 ，completely irrelevant。就他真的，而且他已經也是沒有歐洲的這個外交、國防議題的主導權。幾年前可以說他有了，但是他已經是沒有。即便如此，他也點出了歐洲盟友對於美國的信任出現了問題，出現了動搖。那現在在軍事方面呢，建文兄，我請教你啊，因为我們看到美軍的布希號核動力航母哈已經開到了中東的海域哈，那顯得說這個美軍現在中東這個地方呢，已經出現了罕見的3個航母打擊群的龐大陣勢哈。那我們現在提到北約這個部分呢，其實北約的秘書長呂特呢，他發布北約2025年度報告的時候呢，我們就看到32個成員國國防支出總額是突破了1.4兆美元，比起2024 1.33兆美元是持續成長的。
另外，前北約軍事委員會的主席就是北約秘書長首席軍事顧問鮑爾上將他是一位海軍上將，他曾經估算，包括最近加入北約的芬蘭，還沒有加入的瑞典北約動員的兵力規模可以到350萬。那另外呢，像是核彈頭英美法3個加起來可用庫存大約是5000到6000枚。美國有11艘核動力航母北約呢是大概有16到20艘。要問的就是說，北約看起来好像是兵疲馬困，好，那這個到底北約的實際戰力我們怎麼去評估？北約的實際戰力，我認為就俄烏戰爭開打以後，他們才開始重視如何讓他的軍事能力趕快來加強，再進行大幅的強化。在此之前，我必須說，他們荒廢了20多年，尤其是很多國家軍事工業不斷被弱化，和很多像美國一樣去工業化，它做得非常的徹底。尤其是北約好幾個傳統的強國，軍事工業强国，像瑞典，以前还可以自己研制戰機，現在瑞典還有能力自己研制戰機，當然沒有，大家只能把原有的戰機修修補補。那坦克工業也是一樣，英國的這個主戰坦克的生產線早就已經結束了，是，它要生產新的，可能還要和德國一起聯合。我剛才講的幾個案例，就是傳統歐洲強國目前在軍事工業所面臨極大的問題。也因此，俄烏戰爭以後，雖然很多國家紛紛把國防預算增加，有的還要進行擴軍，但大家赫然發現，他所仰賴採購的許多新武器裝備，其實並非歐洲產，而是由這個美國，比如說 F-35、買愛國者，等等。那另外，那美國的某些盟國，比如東亞怪物房裡面的韓國，這幾年它的軍事工業在北約國家的出口額度就很高，比如 K9 自走炮，這個 K2 主力戰車，那波蘭就買了一堆，那像其他像芬蘭、挪威，好幾個國家也買了韓國做的自走炮，這說明了什麼？說明了歐洲的軍事工業在幾十年的不斷弱化之下，它要在短時間內要達到這個軍事能力大幅強化、快速現代化，這個目前現實上很難。也因此，我認為歐洲在俄烏戰爭的刺激下，雖然他花了大把預算，但你要恢復達到讓美國滿意的水準，我認為至少要5-6年以上的時間。對，特別是美國目前也限於它武器裝備生產不及。自己因為美以伊戰爭或者之前這個以色列和這個伊朗的衝突，需要大量的新武器，自己生產不及，也因此更難以供應北約國家的需要。也因此，北約看似強大，但其中大部分的水分都是由美國所充實的，自身的實力其實是虛弱不堪。你剛剛點到一個重點，是過去一直以來都是以美國為主力是仰賴美國作為老大哥幫着大家保護大家，但是真的沒有想到有一天，這個老大哥竟然會出了一個像川普這樣的領導者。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中美互動牽動全球，美中競爭，地緣爭霸，外交、軍事、科技、經濟，多元觀點。權威分析，一同掌握2026全球新秩序、新賽局。每週6日，寰宇全世界帶您走進全世界。